据事发路段的监控录像显示，9月9号下午的3:01，驾驶员田某某驾驶一辆红色小车沿连城大道由北向南行驶，途经金桥城小区前的斑马线时，在与斑马线上通过的行人戴某发生碰撞，将戴某撞飞。与戴某同行的一名男子，事发时往前跨了一步，才避开了这起事故。今天还堵了。监控视频显示，当时驾驶员田某某驾驶的小车车速相当快，在通过斑马线时并未减速。车速快了。经查，肇事车驾驶员田某某今年27岁。9月9号下午，他驾车从九华往市区方向行驶，当车辆行驶至连城大道金桥城小区斑马线时，他的三个小孩突然在车内吵闹，他转头制止，就在这2-3秒的时间里，突然哐当一声巨响，车子随之剧烈震颤，车前响起了一阵尖叫声。田某某惊恐万分，急忙踩刹车，车辆往前滑动2米之后才刹住。车上有三个小孩，最大的11岁，最小的只有6岁，当时他是准备带小孩去跆拳道，因为经过这个人行横道的时候，三个小孩都在后座吵架，然后驾驶员田某在回头训斥小孩的时候，事故发生了。然后心里有点烦躁，我就转过头去说一下他们，我说你们不要再吵了，我其实心里就觉得对不起那个。家属们对注意安全，一定要注意力集中。当天晚上的7点左右，伤者戴某经抢救无效而死亡。目前，肇事驾驶员田某某已经被刑事拘留，案件也在进一步的调查当中。